新闻头起先先关心水情。台南高雄的水情顶好，也是减量降水的干物色。台南市拜五落大雨，和詹文、南华等水库水量都有增加。不过水利署南水局是表示，靠旱也是无真正解决。另外，气象局表示，黄山河的第4波方面，会伫拜1的暗头就会开始接近台湾。詹文水库工作人员伫地面烧盐剂，同时也派出无人机，拜六早起赶紧进行人工清护作业。虽然前一天下到水库集水区有明显落雨，詹文、乌山头、南华等水库都有入水，不过也无法度真正互水库解决。虽然未能解除南部的旱象，但水质已比较为乐观。基本上，我们目前还是到6月底是没有问题的。我们还是呼吁社会大众必须节约用水。有落雨，不过水也是无够用。婚林的稻田当咧抽水，需要大量用水，不过圳高水量无够淹田。有农民讲，这会当抽地下水来应用。为着让所有农民拢有水通啊用，农委会农水署表示，用停时供时分开轮管方式。少3工2工的。哦，无帮的。无帮哦，这树啊足细碎的啊。气象局表示，拜六全台由于受风面影响，到礼拜2天气好起来，全台侪分到好天，会转做高温湿热的天气。那后礼拜1、2暗到2、3头早，唔好规第4波移动性方面豆豆挖紧，会搁为各地带来落雨。通过时间比较快，不过看整个西半部的降雨，累积起来预报上还是蛮明显的哦，特别是在中部以北这边，那可能都会有短延时的强降雨，局部的大雨出现。另外，顶日伫菲律宾东方海面形成的热带性低气压，气象局表示，下到2点已经形成今年第2号风台马娃，因为离台湾也真远，清台纪律由原有待观察。记者综合报道。